三椎和四椎属于直立，这个经下点要直立才能调整它的这个椎体。那么四椎呢要这样，五椎要这样，六椎一直往前才能调整，用手法才能调整它的部位。这个它这个二三椎就应该稍微仰一点，对，在这儿。平时干什么？你的肌肉这么发达。好，听见了吧？还疼吗？不疼，是吧？其实就很快，一次基本上手法要到位的话，一次就好。这种解压的方法，一般去刚这个搞这个考这个按摩师的时候，手法的第一步就要让你检查手法如何从任脉往下走。那么说，如果这个手法不得当，那个考试那关实际操作就不合格。把气放了。对。你如果要是拿气顶住我一使劲，你还是放气。你把气放，对。少吃淀粉，少吃脂肪啊，这肉有点厚啊。这个做的时间太长了，做的时间长了以后，这个时间长了容易造成男同志的一种前列腺，他就坐到这儿正好窝住以后，你膀胱这个就是储存尿液的时候，他会感觉到憋胀。另外，长时间老憋胀的话，对这前列腺是有影响的。来，侧过来看看。这个无底衣，这个椎体的位置就是有点凹进去。这凹进去，你这个站的时间长和走的时间长，你这个腰会酸痛。来，趴起来，坐起来，这儿有点憋气吗？憋气到这儿，感觉到胸闷吗？有点。是吧？像这种杠杆手法，就是说胸闷、胸椎有高低不平、凹进的和凸起的部位，用什么？用这个杠杆手法。这种手法目前还没有推广出来。这个手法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说在抬它杠杆的时候呢，要往上或者往下，他看的椎体在体5椎以上往上抬，5椎以下往下抬。这肌肉根还真是挺结实的。
这手法，什么叫无痛呢？就是说不管怎么调理它，怎么给它找的时候，它不会有疼痛感。有时候有疼痛感，你比如说它这儿有疼痛，疼吗？啊，这儿这个承山穴，点它，全身的重量，因为长时间走路坐着，这个重量都在这儿呀，所以你点它的时候，它会有这种疼痛感。你别绷紧，放松。对。好，起来吧。这是手法，不管颈椎、腰椎，要全身都要给它调理。